公狗跟一只母狗。哎呦，这个好，这个我一定猜得出来。在公园里面玩，玩啊玩啊玩啊，然后就做那件事情。哎呦，办起事来了。哎，做完之后呢，这只母狗它就去妇产科，公狗就去牙科。为什么？想一想，大家动动脑筋想一想。一只公狗跟一只母狗，两个在公园里面玩，玩。母狗去妇产科。对，然后做完那件，母狗去妇产科，公狗去牙科，然后公狗去牙科，公狗去牙科，这也很难的。母狗不想跟他生，去妇产科调整一下。其实很不是，其实很简单，大家不要想歪了。因为那只母狗是妇产科养的，公狗是牙医师养的。各自回家。各自回家了。